第5课留得枇杷听鸟鸣。年后，边院里的枇杷树开花了，接着嫩绿的小果开始点缀在深绿的叶间，逐渐转黄变成双结串。不多时，已有结实累累的风枝。由于枇杷树的大半枝叶已伸出墙外，不少左邻右舍也看到了，遇见我都赞叹地说：“今年你们家枇杷结了好多哟。”也有人注意到果实甚小，因而热心地教导我，要施肥减去过多的花苞，要用袋子把果实包起来，避免虫鸟的啃食。我很感谢方林的提醒，但说实在的，我对果树要如何施肥照顾知识完全外行，也没有时间去研究。记得小时候家里的芭乐树和柚子树从来没施过肥，年年都可以大快朵颐。去年这棵枇杷树也没有施肥，果实虽小，但挺甜的。找了一个假日，我踩着梯子捡下几串枇杷，想分赠邻居品尝，但仔细一看，还真拿不出手。果粒小不说，被虫蛾或鸟蛾咬的却一块少一点的，而且最糟糕的是，根本不甜，咬在嘴里味如绝辣。我想起有一回听园艺专家演讲，有热爱赏鸟的同事举手问：高楼阳台上要种什么植物才能吸引鸟儿？专家的回答是：要种果树，鸟儿才会来。难怪自从枇杷成熟以来，不论早晚都能听到美妙的鸟鸣。前天有2位学生来访，外子和他们谈到枇杷，居然说这些鸟儿真是贪心，他们一面吃枇杷，一面还大叫卡紧夹卡紧夹。学生被逗笑了，但我觉得鸟声啁啾，变化多端，不只是卡紧夹一句而已，或许还有一些感谢的话要表达。唐朝大诗人李商隐的诗句是这么说的：秋阴不散双飞晚，留得枯荷听雨声。我决定让枇杷继续留在树上，如果邻居再提起，我就说给鸟儿吃了。